这个切就是不好弄啊。嗯，昨天我先问他，前你发哪几台？我提前你没开那么白吗？嗯，我又找一找，因为这个东西件儿它铁皮没啥的，你手一脏一嘛难弄。是，提高点。这种结构就是很难弄，全封闭的不行，不好比。对。我给你找几个泡沫去哈。对。那个泡沫盒子去。那里边不是有吗？垃圾呢？其他面有吗？太大，那个乘二五零驱动器呢？乘二五零驱动器，倒出去盒子里不就行了吗？那里头有吗？赶紧的，抓紧的，说是军哥抓紧的，他得给我抬着。我给抬着。你抬了吗？抬没？抬几坨？半着。嗯。你上班了？也没，快没电了。啊？没事，快没电了。快没电了。他又出来去。没事，办，行，你先卸了再说。还有一个螺丝。他为了省钱，你别使啥的，你轻着去，我轻着螺丝别着去，收。他为了省钱啊，木匠哈，像咱有的国家，都太贵了。是。就是一些不友好的国家。啊。嗯。像韩国，这不都开始免税了吗？嗯。哦，泉州那个东西还没换呢。来，这样，拿再拖一点。嗯，是吧？你拖一点。啊，有人好。来，往回来一点。